我们的头皮老化程度是脸部肌肤的6倍，什么东西？头发是非常的毛躁，有点像扫把一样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而且那个发尾的地方分叉非常的多，精粹护发精华油，阿根廷的黄金猴猴发油，非常好吸收。处理完了贵妇等级的头发变成什么样子呢？哇，来，充满光泽感，有天使的光圈，还有香气包围在我的头发旁边，我觉得我就是真女神。